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梁峰，今天就和大家聊一聊怎么挑选一条胆量又大、性格又好的小狗。想要挑选到一条好的中华田园犬，真的不容易。就好像刚才那条小狗，主人扎它，它都叫，那种是没用的啊。现在再看看这一窝，就像这一条，主人扎它，它都会叫的，就证明这条小狗的胆量不行。另外还有这种小狗啊，你不要指望它能帮你看家护院，就是主人要扎它，它也可能会反咬你一口。很多时候不用扎小狗，只要看小狗的尾巴就可以知道小狗的性格。而且重不多，就像这一条，尾巴是拉下去的，这种小狗胆量是不行的，千万不要扎这种。没捉过啊。这一窝小狗看了两三条了，胆量都不行。应该是母狗的遗传基因不好，所以这窝小狗就不用看了。我们现在再去看看另外一窝吧。这窝小狗看起来非常活泼，还会和主人互动，这窝小狗应该可以挑到好狗出来。首先看一下狗的品相，这条品相应该是最好的，大概正经的虎头帽耳。这条是小母狗啊，大家看，这个是虎头帽耳啊，耳朵是很小的啊，这种才是真正的中华田园犬啊。这一窝小狗的品相是有的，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测试一下小狗的性格。这条胆量比较大，看一下，过来，别跑，扎下脖子啊，扎脖子的时候它不叫的啊，就扎下耳朵吧。啊，这条一般般吧。这条是公的，就扎下另外这条啊，过来，这条看下公还是母的，这条是母的，这条是小母狗啊，试下胆量啊，这条母的可以啊，它不叫的，大家看下，尾巴还是翘起来的，然后就扎下耳朵啊，扎耳朵也不叫，不叫，这条可以啊，就扎下尾巴。啊，这条可以，这条小母狗扎尾巴都不叫的，胆量性格都很稳定啊。已经看过两条了，再看这一条，小黑，过来，这条是公的啊，小公狗，扎脖子不叫啊，扎耳朵看看，啊，扎耳朵，现在扎耳朵它也不叫，这条公小公狗，啊，尾巴是翘起来的啊。啊，这条胆量性格都很稳。